我在做森林无感的体验。哦，刚刚突然觉得很感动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体验到一个道理，就是当你越去感受能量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好事情就会一直发生啊。因为能量流动的时候啊，只有好事情；而能量停滞的时候，好事情就不会发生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感受能量的时候，你需要很安静、很寂静，你需要很轻轻的，不能够太大力、太用力、太努力。感受能量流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好棒哦！希望能够体验我今天的体验。